林郑月娥、曾俊华两师世纪对决，向来甚少透露家事的特首参选人前政务司司长林郑月娥出身先为人知，本行走访佢嘅旧居邻居，发现佢读大学嘅时候，父亲就靠卖酒脱贫，一家七口由板间房搬到去南丰新村嘅风水屋，之后郑氏兄弟先后再买三个单位。今次选战，林郑有多位重量级人马力撑，打逆境波嘅曾俊华亦都唔执输。消息指一班商界巨头做佢嘅幕后玩家博特位，想知更多的内容，请看新一期《东周刊》。